欢迎各位影友收睇，我是你的爱情院长李传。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个主题就是，因为你乜嘢嘅特质令到你成为渣男嘅收割机呢？你有冇试过遇过一啲男仔，明明大家系倾得好投契嘅，见面相处嘅感觉都系非常之好嘅，甜蜜暧昧嘅迹象都系非常之明显嘅。甚至乎你又或者会接受你的嘘寒问暖、体贴照顾，但偏偏就不同你确立关系，又或者确立了之后关系非常之模糊。如果你遇过这一些情况，记得将影片看到最尾。这一条影片会分为三个部分。第一，渣男究竟有些什么特征呢？第二，渣男令你这么着迷的原因在哪里呢？第三，究竟什么类型的女仔会输在这些渣男手上呢？如果你想快速学习我的恋爱技巧，可以按旁边的 1.5 倍速又或者2倍速去观看。回归主题了，渣男究竟有些什么特征呢？这里我会分为暧昧和在一起之后两个方面去讲的。先讲暧昧方面。第一，他们会好像在这里讲进度一样。一般的直男喜欢你的时候会是怎样呢？他们会很努力地去了解你。你家有多少个兄弟姊妹的？你喜欢什么类型的男仔？你在家有什么牌子的牙膏的？总之你明白我意思啦。但是渣男就刚刚相反了，一方面他会表现出是非常重视你的，一方面就好像在这里讲进度，给你很多的新鲜感、触电的感觉，很想尽快跟你去到有相识，去到跟你有身体接触，甚至乎跟你在一起。有时候迅速到一个程度，就是例如你们本身都不是认识到很深的，连你们的背景、喜好、等等都其实都不是很清楚的情况之下，他就提出要跟你在一起了。那意味着什么呢？意味着他想短时间跟你在一起之后，然后随时当他厌了一阵就换人了。第二个特征，暧昧得太耐。这一种渣男跟刚才我所讲的那种就刚刚是一个相反。这一种其实一点都不讲进度，因为他们由接触你的第一刻开始就根本不是想跟你去确立关系，只是想有人对他好，甚至乎只是想要你们的肉体关系。这一种人往往都有女朋友又或者是老婆的，所以无论你们相处得几好几耐都好，你永远都等不到他跟你讲一切。当你去追问其实我们是什么关系、他永远会用很多的理由、很多的藉口去带过的。唯一不变的就是他永远不会放你走。那什么才叫暧昧太耐呢？三四个月以上。当你拖得那么久的时候，你就要小心点了。那在一起之后，这些渣男又有什么特征呢？第一，他不会对外去承认你们的关系，他最多只会对内去承认。我不想被公司的同事知道，我觉得这样显得很不专业。我想迟点先，想等我恋情稳定点先再公布。我习惯咗低调，我唔中意公开我哋嘅恋爱关系。有时候所谓嘅低调啊，甚至乎只系你哋两个去确立关系，而真正嘅原因往往系两个啊。一，佢外面系有证人嘅，只系你唔知道啫。二，佢仲想出去觅食，你咁样会影响佢嘅伟业。呢度都衍生出第二点啦，透明度太低。唉，虽然你哋名义上面是在一起，但是部分低手的渣男因为他背后存在着很多的秘密在这里，所以他会对你留下很多的空白的地方的。譬如不会给你掂他的手机，只是掂不是检查，也不会去经常主动去报道等等。甚至乎当你发现了有些什么的蛛丝马迹出现，他们就只会说我不告诉你就是不想你乱想而已。最后的问题在我身上。第三个特征，拖拖拉拉。当他真的咁黑仔了，被你发现了他跟他的前任还在这里纠缠不清，又或者有其他的对象在这里，那他会说些什么呢？给点时间我去处理。但是当你答应了那时候，你就 GG 了。你会发现其实他之后不是真的想解决这些问题的，只是拖得就拖。好了，当你真的忍不住要再催催他的时候，他就会说你现在逼我啦，你这样做我很大压力的。到头来的问题在我那里。总之啦，你一等再等都不会等到他解决到的问题的，只有你自己解决你自己。担什么两样沟埋变做赖尿牛丸了笨。讲到这里了，你有遇过什么类型的渣男吗？
在下面留言话我知道啊。嚟到第二部分啦，究竟渣男令你咁着迷嘅原因系边一度呢？嗱，好多人归纳出一个原因：男人不坏，女人不爱。但系我好想话个真相俾你知，就系错到离晒大谱啊！真系令到渣男变得咁吸引嘅原因就系，因为佢哋好擅长握住个女仔，佢哋唔会俾个女仔一啲真系令到佢哋好温饱嘅真承诺同埋安全感。呢啲嘅渣男净系识得用一啲最靓啦、最精致啦，但系最唔饱肚嘅嘢咧送俾个女仔。如果系都有呢份，我系加上一个期限，我希望系一万年。而安全感呢啲嘢就好似饭面呢啲会令到人哋温饱嘅食粮咧，佢哋永远都唔俾啊！但系当你进入咗呢个嘅循环之后咧，当你越饥饿，你就只会越追求呢啲食唔饱嘅花言巧语，然后以为呢啲先系爱，呢啲先系真正嘅食粮啊！然后好想得到更加之多。最讽刺嘅地方就系、是。当你越渴望得到呢一啲嘢嗰阵咧，你就越当局者迷。你越当局者迷，你就越睇唔清究竟对方有啲咩缺点喺度，亦都越睇唔清究竟外面嘅世界有几美好。Stay hungry, stay foolish。一句讲晒，渣男就系擅长挨女仔安全感饿嘅一个高手。讲到呢度，如果你中意我今日呢个嘅影片嘅话咧，而家下面俾 like 俾我知道。另外啦，欢迎你订阅我个频道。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咁樣有最新嘅影片推出嗰陣咧，你就唔會錯過啦。嚟到最後一部分啦，咩類型嘅女仔會輸喺呢啲嘅渣男手上呢？以下我會歸納出兩點：第一，唔甘心同埋好勝心好強嘅女仔。嗱，呢一種女仔往往都有一種莫名其妙嘅倔強心理喺度嘅，覺得自己可以成為對方嘅最後一個，又或者。一定要成为对方的最后一个，所以有时候这种女仔是明知对方真的不是挺好的，甚至乎是很坏很坏的，但是当她被这些的渣男吸引住，投资了很多在她的身上，这个最后一个的毛就会开启了，她们就会觉得只要死等烂等，终有一日都可以等到对方作出转变。而第二就是觉得自己可以成为最了解对方的那些女仔。当然了，渣男往往都是讲一些甜言蜜语的高手来的。你才是最了解我的人，我和我女朋友已经没办法沟通了，你才最明白我。而这些女仔往往都相信这个就是真相，甚至乎觉得是其他人不明白这个男仔的苦况，亦都唔明白佢委屈嘅地方喺边一度，只有我先最明白，最识得欣赏佢噶咋。所以啦，你会见呢一种嘅女仔咧，个脑好似坏咗咁样嘅，觉得自己先至系全世界唯一一个可以理解到佢心灵部分嘅嗰个人。所以就算对方系再花心啦，有证人都好咧，佢都会识得去揾百般嘅理由咧，去合理化对方嘅歪理嘅。唉。明明只是可以连接到肉体部分，所以就算他们这一刻不要什么名分都好，无所谓的，因为他们觉得自己是这么独特，觉得那些渣男是这么可怜，所以他们认为自己是有义务去陪他，去珍惜他的，甚至乎牺牲自己都是值得的。如果你正正就是我刚才所说的这些傻女仔，如果你不想之后再这样去受伤的，甚至乎想反向操作应对这些渣男，我的课程爱情操控术里面其中一个重点就是公开玩家的恋爱陷阱禁术和反向操纵他们的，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参考下面的 description 的连结。最后我想讲的就是，就算你再坚强都好，其实你只是一个普通人来的，都是会心累的，都是会有无力感在这里的，并不是所有的责任和情绪你都可以一力承担，并不是就算你几难挨的日子你都可以不需要找依靠，逼自己这么底线。事实上有时候你要懂得学习怎样去看清这个的真相，甚至乎在适当的时机学习怎样去放低这些难人，这样你才有更加有力量走未来的漫漫长路。你知不知道，其实你之所以这么累，并不是你不够努力又或者不够优秀，而是由于这一种人是垃圾到不可以再垃圾。因此你为了要走未来的道路，有时候适当的放手，放低自己的贪心，放低你的不甘心，学会怎样去抽身而退，有时候都是一种美好，一种智慧在这里。
今日如果你学到嘢嘅话咧，喺下面留言讲你一个学到最重要嘅一件事。这个留言系非常之重要嘅，因为佢可以帮你内化你今日所学嘅内容，所以记得照做啦。今集讲到呢度先，中意呢一条短片嘅朋友，欢迎免费订阅我频道同埋 like 我呢条短片。如果有啲咩感情上面嘅问题，尤其是关于失恋、复合同埋点样去结识异性嘅话，欢迎透过我嘅社交平台 inbox 我。我哋下次再倾过，拜。